101不仅是台湾地标，也是每年跨年烟火的主角。3度合作的外国烟火团队表示，这次将融入许多新概念，带给大家不一样的视觉飨宴。101烟火抢先曝光，跟往年一样，23000发的烟火将在218秒内发射完毕。不同的是，除了传统扇形烟火，具有未来感、中西合璧的几何烟火是今年的一大卖点。第一个是创新第二个就是接近感。那创新的部分，我们刚刚讲到就是它有立体的层次，还有几何的图形，非常的丰富。那这是在创新的部分可以看到。那接近感是我们特别要求说，除了法式的优雅之外，还加上我们台式亚洲人喜欢的接近感。连续3年与101合作的 Group F 曾负责过许多知名烟火，埃菲尔铁塔、哈利法塔烟火都是他们的得意代表作。虽然这次又来到熟悉的101，但还是有很多必须克服的挑战。因为它是四方形的，所以如果你要去设计是有转弯的，就是很顺的上去这样子，那这挑战真的是在这里。Group F 要面对的挑战不止这个，锋面来袭、阴晴不定的天气增加风险。今年预计在塔尖上释放的烟火也是历年最多。塔尖上面的设计很多画色，那很困难，因为它要爬到这个塔尖上面去投射烟火，其实困难度很高。那这次它其实可以完成这个部分，所以我相信这是有史以来我们在塔尖上面释放最多烟火的一次，最高应该可以达到600米左右。针对往年被批评最惨的污染问题，101回应，虽然碳排放量只相当于一趟来回巴黎的飞机，但仍会关闭外墙灯光8天，善尽公民责任。记者陈立汉、赖泰宏采访报道。